回归西方极乐世界，该那个叫做，我们只是名词称呼上的不同，其实我们都来自真理，我们都是兄弟姐妹，都是真正的回归到生命发生的主。我们也期盼透过在海面山叶，让所有的人类都能够觉醒，这个是一个不可思议的时代。